现在什么情况？铁皮房房顶着火，屋内有被困人员和化工物品，情况比较危险。有化工物品？嗯。后面各部车检查好自己的防护装备。屋内有化工物品，注意安全。2部车收到。小马。嗯。现场的伤亡人数现在有过来吗？没有，还不确定呢。目前被困的人数呢？ 目前房间里的人比较危险，担心作坊的火会伤及房间的人。好。你看，看看，也不知道有没有人啊里边。谁报的警？我。里边多少人？不知道。王大爷，到，确认环场基本情况。是。 有人吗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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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有人的话有枪就抢。有人吗？有人吗？有没有人？有人吗？里面有没有人？去呼救或者敲墙。罗站，好像没人。再看看。 有人在，消防员来了。你放心，我们一定会把你救出来的。水枪加压。罗站，里边有个女人，但是铁皮屋没有窗户，我们只能破拆。好，王大爷，这次破拆任务交给你了，注意安全。 以现在的风向，从前门破拆势必会助长火势。开门的一瞬间，大量空气涌入，后果不堪设想。那你说吧，从哪儿破拆？从这里破拆，再出一支墙打火，争取生命救援时间。快！大爷，从侧面破拆。是。 这儿，小心点！醒醒，救你出去，走！来！我女儿还在里面，救救她！小心！救救她！别着急，我去救。小心逃！张波，接人！你们一定要救救我女儿，求求你了！来，小朋友，起来，我救你出去，小心逃！
走。没事吧，小朋友？没事。敬礼。霍言，霍言，霍言，霍言。大爷，我进去帮我做掩护。 傅言，傅言，傅言，撑住！夫人，没事吧？夫人没事吧？你们先救我！傅言。 傅言，傅言，傅言，大家小心！化学燃料爆炸了！干嘛？水压再大点！水压再大点！ 你还好吗？你逞英雄的时候，能不能想想担心你的人？如果你保护不好他，小鼹鼠就把他趁早让给我。胡言！帅哥，我带你去兜风啊！正义联盟，打击罪恶，维护正义。怎么了？心情不好啊？姐姐，这是你们的车吗？是啊。姐姐，你们能借我玩一下吗？那行吧，你去吧，一会儿还给我。谢谢姐姐。小心点儿。嗯。做小孩子很幸福。是啊，无忧无虑的，就算有再大的事儿，都有大人盯着呢。你也可以一直做一个小孩子。可是我已经长大了呀。
只要有人疼着，有人护着你，你就不用长大。叶兰，要是碰见这样的人，可千万别错过了。我不是已经找到了吗？严总。 让你不理我，我让你不理我。你个大猪蹄子，看我怎么缝你！什么叫为我着想？哼，分明就是你自以为是。好了，差不多行了，你怪吓人的你，真是便宜了这个大猪蹄子。消消气，拿来。你别跟个猪蹄过不去好不好？喝水，啊。心头之愤实在难泄。干嘛？你真准备跟霍言掰啊？嗯？像他这样的渣男，难不成留到过年啊？渣男倒也不至于，但是霍言他肯定有问题，他问题大得很。我跟你说，感情两个人的事情，他怎么能一个人做决定呢？就是说嘛，像他这样就是自我感动，以为是为了我好，替我做决定，其实根本就不是。我跟你说，这个但凡有点本事的人，他都有点那个独裁的意思。他完全根本一点儿都不尊重我的想法，我真的太生气了。我听你这么说，我都要气死了，对吧？但是燕兰啊，
凡事都有两面性的。他这么做也是为了担心你的，对不对？你想想他消防员那个职业特性，他有一天他万一在火场上……宝贝呀，听我说，我是觉得霍言他这么做是有他的原因的。他不也是为了担心你吗？而且这个事情也有他不确定的因素啊，所以他才用力过度了。我知道啊，我就说嘛，这感情是两个人的事儿，我可以跟他一起去承担，一起去面对。他根本就没有在乎我是怎么想的，也没有想过要跟我一起好好商量。他这样就是自大狂，自以为自己了不起。你这转变也太快了。但是我说实话啊，从我这个角度来看，他这么做是真的很在乎你。爱情本来就是两个人的探索和成长，你不能一棒子就把他打死了。我没有要把他打死啊，我给了他选择的权利，是他不要。白小莲，我怎么觉得你一直在帮他说话？我没有啊，你是不是我朋友？我是啊，那你还帮他说话？你胳膊肘往外拐。行了，你不要说话了，我不想听。叶兰，小宝，挺厉害。哎呦！对，我不行啊！奶奶，我来帮你。不用。喝点水。孙子，你看奶奶年轻的时候漂亮不漂亮？我奶奶啊，现在也很美。哄奶奶开心呢。没有，我实话实说呢。哎呀，大孙子真好啊！奶奶啊，为什么这张照片拍得这么清晰啊？那个时候能拍出这样的照片啊？是啊，
那是在当时镇子上唯一的一家照相馆里拍的。为了拍这张照片呢，我走了30多里的路啊，就是为了寄给一个战场上的人。战场上的人，是我爷爷吗？都过去的事了，也没啥不能说的。那时候我还没遇见你爷爷呢。奶奶说的这个他，是一个回不来的人。那个年代啊，一转身的功夫，也许就成了生离死别。当年他呀，雄赳赳气昂昂的，过了鸭绿江，上了战场。出发之前让我等他，我等啊等，把自己等成了老姑娘，家里都要容不下我了。结果等来他负伤的消息，把我急的呀，我恨不得马上到战场上去找他，说不定能把他带回来。我报了志愿军，要去当医疗兵。你说，他要是见到我，该多开心啊！那后来呢？你有上战场去找他吗？可惜了，那封信寄出去，没有几天，我就听到了他战死的消息。我得了一场大病，战场上被取成。后来，我遇见了你爷爷。乖孙子，听奶奶的话，遇到好姑娘，千万别错过啊！好好珍惜。能遇到个爱你的人不容易，知道吗？知道了，奶奶。谈个恋爱吧，奶奶盼着呢。怎么了？怎么一个人过来了？来看看风景啊。这儿的风景是挺美的。还不开心吗？没有，现在挺开心的。哎，要不然我给你讲个笑话吧。好啊。我前2天在网上看到的，特逗。那男的说他是猫。我给你读啊。猫给鼹鼠的情书：亲爱的芝芝，自从那天我认识你，我就意乱情迷了。你美丽的绿豆眼，你娇小的倩影，以及你挣脱我爪子后回眸一笑那份可爱，时时刻刻萦绕在我心间，挥之不去。大家都不理解我对你的爱，因为爱你，我放弃了餐餐有肉、待遇优越的家业，成为了一个落魄街头的流浪猫。你明白我的苦心吗？芝芝，见不到你的时候，我的心想你，我的胃也想你，期待着每一次跟你见面。如果可爱的你拒绝我的爱，就用你的小手狠狠地扇我一巴掌吧。起码能让我在眼前漆黑一片的时候，看见漫天爱情的星斗，在充满希望的闪耀。
陆真，谢谢你。哦，我这笑话讲的不太对，我重新找一个。那个，我还准备了一个。你永远是我的好哥们儿。谢谢。反正不管怎么样，不管到什么时候，我都会在你身后保护你的。有点冷了。快去叫燕医生。好的。大勇哥哥，我是小裴，我已经开始想你喽。每次我被妖怪抓走的时候，你都会来救我。你在我心中简直比孙悟空都要厉害。我觉得消防员才是齐天大圣呢。万一这次妖怪把我抓走了，你来不及救我，用不着那么难过。我偷偷用念兰姐姐的手机拍了好多照片，都没看很久了。你看看，你还是很幸福的吧？还有，江东姐姐那么漂亮，你对人家说话要温柔点。江东姐姐，你能看到这一段吗？大隐哥哥他人其实不坏，要是他对你凶，那都是狐假虎威，全靠我的威风。大隐哥哥，我们说好了哈，万一这次妖怪怎么走，你可别哭哦，哭了的话，妖怪会笑话我的。好啦，大隐哥哥，我要下线去睡觉下去喽，好好休息才能打败妖怪。
我知道你难受，你哭出来也好，你跟我说说话也行，你别一个人憋着行吗？大雁，生命就是这么渺小，无论活着的人还是走了的人，都一样可以很伟大的，都是你自己的选择。出来吃点东西吧。我现在让你吃上好饭。吧。是。就是你，去快点，快点，快点，快点！哎呀！喂！我走了。走。别想我啊！走。别想我啊！走啊！报告。哦，霍言。参谋长，您找我有什么事儿？关于你到东山站以来的表现啊，和你聊几句。总的成绩是不错的，但是在地铁救援这个环节，做的还不够完美啊。是。所以还是要坚持训练，不能松懈。你好，这里是119，请问您需要什么帮助啊？受伤了，我站不起来，我流血了。您别慌，我们马上就到。您现在在哪里？我不知道。我是说您家的地址是什么？您是在家里吗？在家里。地址呢？请您说一下您在江宁区具体的位置。燃烧弹。什么？还有燃烧弹？请问您真的需要帮助吗？您那边有我们能帮忙的危急情况吗？交给我吧。喂，你好，你有什么事儿可以直接跟我说。我出血了，我头疼，我看不见。好，别着急，慢慢说。家里面还有其他人吗？您是怎么报的警？电话，有一个键，有事儿按一下，你们就能来。大爷，你家里面有窗户吗？窗外看出去能看见什么？窗外有树，沿街楼层不高。窗户是什么形状的？长方形，有一个防盗网。长方形防盗网。家里面灯亮着吗？亮着。好，大爷，您家里面，大爷，喂，还听得见我说话吗？大爷，霍言，什么情况？有办法了。大爷，千万不要挂断电话。参谋长。好，行动吧。是。或者给您。谢谢老关。
后站，这里是东山站1号车，我们正按照要求沿着江宁区鸿运大道自东向西行驶。收到，保持匀速慢行。收到，降到30公里时速。哎，你说这货站葫芦里卖的什么药啊？不知道，收到的指令就是沿着街道 Z 字形走。货站指挥，我有错。等着吧，马上就要开警笛。 456号车沿着建国路和淮海路路口依次向左直行，向右转。全体开启警笛，全体开启警笛。收到，鸣警笛。鸣警笛。收到，鸣警笛。1号车静默。2号车静默。3号车静默。 3号车重新开启警笛。3号车开启汽笛。收到，汽笛。3号车掉头。收到，掉头。站部长，找到了。好，马千里，马千里，我是霍岩。收到，货站，我是马千里。你们所处在正确位置，目标是一扇长方形带有弧棱道晃亮着灯的窗户，可能有正在燃烧的迹象。 临街，楼层不高，你们尽快寻找。我马上赶到。站部长，好，快去吧。是，救护车马上跟你会合。好。马上通知110、120。东路1，12点20分东山到达，准备搜寻。不是，这小区亮着灯这么多呢，这怎么找啊？网修车低楼层。 货站，回去。各位街坊邻居们，我们是东山消防站的，深夜打扰到大家，深感抱歉。我们正在寻找一位生命垂危的老人，他就在咱们小区 一间亮着灯的房间里，烦请大家关掉房间里的灯，以便我们能尽快寻找到他。我们在这里，谢谢大家了。出发！东路1，找到目标。有人吗？有人吗？有人吗？怎么样？情况紧急，跟公安通报，准备破拆。是吧？ 谁打的？有风了，怼上！哎，放！快！接！好，放！亮子，在哪？哎！进！维护担架！东路1，东山到达，未发现火情。老人家，哎，我们来救您了啊！您能看见吧？啊，没事啊，我们现在带您去医院。这样不对，先扶一下。来，2、3，这不对，走。保持清醒啊，慢点。老先生头部受了创伤，但意识清醒，应该问题不大，请立即送往最近的东南医院。
小刘，马上通知各科主任、副师长，还有后勤保障部门的负责人，马上到我办公室来开会，任务很紧。昨天上午11时，我国西南地区平西县发生强烈地震。根据国家地震局数据，此次地震里氏震级达6.4级，目前伤亡人数不明。全体队伍，下岗阵，下岗岗，稍息，整理周装，讲话。请稍息，同志们，昨天上午，我国西南省平西县发生6.4级地震，灾难造成了人民生命财产严重的伤亡和损失。灾难救治命令，上级领导决定从我们支队抽调人员，运送物资并进行救援。我相信，只要我们精诚团结，全力以赴，发扬我们南京市消防救援支队忠勇勤实的作风，就一定能够光荣地完成党和人民交给我们的使命。大家有没有信心？有。贤姐，怎么还不睡啊？明天要出发了。嗯。出发前，妈跟你说几句话。贤姐，你今天怎么这么正式啊？你跟燕兰到底是怎么回事啊？你想瞒我一辈子呀？啊？其实啊，我知道是为什么。你爸爸，对不对？我爸他是个好爸爸，但他不是个好丈夫。我不想成为他那样的人。你爸爸是哪样的人啊？他也相信我。其实，儿子，我想跟你说，你应该相信燕兰。你不要擅自去替她做些什么决定。妈。我怕。妈知道你怕什么。
进火场，一定要相信自己的战友，因为你是把后背交给了他。爱情也一样，你选择了一个人，其实就是为你的人生选择了一个战友。你不要因为这个战友是个女的，你就小看人家啊！我支持你爸爸做消防队员，是因为我爱他，我爱他。消防员其实也是有血肉之躯的，他们也需要感情，也需要谈恋爱。没有爱，那些警察啊，还有你们这些消防队员等等，哪来的那么大的勇气去为别人赴汤蹈火呀？所以说，爱才是你这个职业的本质。连叶兰都不要了，那么你这个职业就不可爱了。嗯。这次救援，根汗毛都不许掉，像保护你自己一样保护他。早点睡啊！晚安，妈。来，小心一些啊！救救我的女儿啊！求求你们了，救救她！哎呦我要扎你的嘴！拉出来！你坚持住啊！消防员会来救我们的。不能没有你。放那儿，放那儿。叶教授，左小腿平衡性骨折，先固定换肢。好，那你深呼吸，我现在给你固定一下。情况怎么样？心音遥远，备课3连针。脉氧多少？98。情况还不错，就是这伤口有污染，给他做皮试，用抗生素。500毫升，消毒液。小白，拿清创的东西来。清洗包扎伤口啊，然后给他打破伤风。行啊。500。情况怎么样？生理体重一切正常。指挥部，物资车队遇到山顶滑坡，道路受阻，请求支援，请求支援。收到。好，来，大家伙先把小队搬走。老王注意安全啊！小心。老王，捡那个小一点的啊。我实在是太疼了。你忍忍啊，咱不怕，我再给你打一针止疼药，然后等路修好了，我带你去市区的医院再看啊，再忍忍，现在不是特别严重。没事，你放松啊。叶教授，您来一下。患者肋骨多处骨折，有明显的心包压塞，已经开始呼吸循环衰竭，得马上手术。
7540，再打开一条静脉通道。快去！这路不知道什么时候才通啊？他一直撑不到路通啊！医疗队，前方塌方，大概要6个小时之后才能修通道路。6个小时啊！医疗队收到。哎，叶教授，他是否需要心包穿刺？叶教授，别说6个小时了，现在半个小时都等不了，他必须马上开胸检查。准备开胸器械，我要手术。叶教授，叶教授，我是这里的负责人，如果出现什么问题，责任我来负。但是请你们记住，非常情况，非常规处理方式。静儿，你现在把轻伤员都挪到普通帐篷，给后续来的伤员挪出床位来。叶兰，物资到了，你带人去接一下。好嘞，开始吧。好嘞，好，走。大哥，等一下，过来帮忙。来2个护士，来了，把被子全部弄起来，把它裹在一块儿。想他腿啊！叶医生，我们这批物资放在什么地方？这是什么呀？这不是南京救援队吗？是啊。这是东山站的救援设备。那个是货源。对，然后请您签收一下这个。辛苦你们了，你们把东西放那儿就行了。哎，好嘞。玉儿，哎，来，过来帮个忙。这个东西，你先拿着，根据病人的受伤程度，戴不同颜色的手环。如果无法抢救，就戴黑色的。啊。怎么了？还有什么事吗？伤员怎么越来越多了？现在我们还忙得过来，一会儿还有一大批的伤员要送过来呢。现在送过来的都是那些附近受了些轻微外伤的，咱们还能应付。可我看救援队已经往这儿送压在石板下面的人了，伤得越来越重。我怕我们一个一个的救，总完救回来。季医生，快去忙吧。是脑部是吗？好，来，黄色手环。先生，您这边就是腿不舒服是吗？好，那您把这个带上。医生，这是我老婆。什么情况？我们被砸了。好，稍等一下啊。
把手举起来。一会儿把衣服给换了，把手洗干净，找一个没有人的地方好好休息半个小时。半个小时之后回来找我。师姐，我可以的，少1分钟都不行。听话，快去休息。季儿现在这个样子，可以吗？他现在这样子，我有点担心。你多留意点他。这种时刻，还是得消防员上。我去帮你。